原标题：美军称做好干涉委内瑞拉准备，俄认为美动武决心。以下参考消息网2月9日报道，外媒称负责指挥驻南美洲美军的美国将领7日称，美军做好了在必要时对美国在委内瑞拉的人员和外交设施进行保护的准备。与此同时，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7日签署一封致美国人民的公开信，为了委内瑞拉的和平进行呼吁，要求特朗普政府不要插手委内部事务。白宫指马杜罗为独裁者。路透社2月7日报道称，美军南方司令部司令海军上校克雷格法勒在参议院军事委员会的一次听证会上说，我们准备好了在必要时保护美国人员和外交设施。另据 AFP 2月7日报道，白宫7日发布一段西班牙语视频，在视频中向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与独裁者相提并论。视频的结束语解释马杜罗必须下台。最后的文字说明显示，该视频由美国国务院制作。报道称，美国政府7日宣布对委内瑞拉政权采取新的制裁措施，撤销查韦斯派控制的制宪大会成员的美国签证。马杜罗警告美不要插手。埃菲士报道称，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7日签署一封致美国人民的公开信，为了委内瑞拉的和平进行呼吁，要求特朗普政府不要插手委内部事务。我刚刚为了和平，为了委内瑞拉神圣的主权签署了这封信。马杜罗在加拉加斯市中心的一场集会中对支持者宣布，马杜罗在信中警告称，我们两国在战争与和平之间的未来很快就将见分晓。你们在华盛顿的代表想要向边境传递出他们曾向越南传递的相同的仇恨，他们希望以自由的名义入侵委内瑞拉。他在信中说，报道称美国正向委内瑞拉提供人道主义援助。马杜罗指出，委内瑞拉不需要并拒绝接受这种帮助，因为它可能带来武装入侵，从而导致政权更迭。另据美国新闻周刊网站2月7日报道，委内瑞拉声称已经破获了一起涉及企图以武力推翻该国政府的军方及政界人士的阴谋，以及有关可能的美国军事行动的计划。委内瑞拉新闻部长豪尔克·罗德里格斯声称，反对派政治人物胡利奥·博尔克斯是2014年一起未遂政变和去年8月针对马杜罗的暗杀企图的幕后主使。据称，这些信息是由最近被捕的上校奥斯瓦尔多·加西亚交代供认的。加西亚是2018年另一起未得逞的推翻马杜罗阴谋的幕后策划者。7日的记者会上播放了他认罪忏悔的视频。罗德里格斯7日称，加西亚交代说，美国官员正在计划2019年对委内瑞拉采取军事行动。欧美多国呼吁重选总统。法新社2月7日报道称，十多个欧洲和拉丁美洲国家的部长们7日呼吁委内瑞拉举行自由、透明和可信的总统大选，以解决总统马杜罗和反对派领导人瓜伊多之间紧张的政治僵局。在乌拉圭首都蒙德维迪亚召开会议的国际联络小组表示，他致力于在不使用武力的情况下，在权力斗争中找到一条和平、民主的道路。欧盟外交和安全政策高级代表费戴利卡·莫盖里尼呼吁和平解决危机，避免委内瑞拉社会出现混乱和危险的分裂。另据埃菲社2月7日报道，委内瑞拉问题国际联络小组7日同意向委内瑞拉派遣一支技术团队，并于3月再次召开国际联络小组会议，以继续寻求通过符合委内瑞拉情况的方式解决冲突，并避免危机恶化。国际联络小组承诺将继续努力为尽快举行可信的大选创造必要的保障条件，并将努力依据国际人道主义援助原则促成对委内瑞拉的紧急援助。西班牙阿贝塞报网站2月7日报道称，委内瑞拉全国代表大会议会已经迈出了一些非常有意义的步伐，
例如任命卡洛斯·贝基亚为驻华盛顿代办，其外交身份已经得到了承认，在短短两周内已经得到白宫、美国务院、财政部和国会的接见，并已开始就将人道主义援助和资金导入为临时政府的事宜展开磋商。俄认为美已经决定，东乌俄新社2月7日报道称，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玛利亚·扎哈罗娃向记者通报了俄如何看待美国对委内瑞拉的打算。他说，在当前情况下，显而易见的是，华盛顿已经决定动武，其他的不过是在掩饰。外交部发言人认为，美国关心的是自己的利益，而非委内瑞拉人民的命运。扎哈罗娃说，事实上，他们根本不关心民主价值观，更别说委内瑞拉人民了。他们想要推翻政权，达到相应的地缘政治目的，包括内政和外交目的。报道称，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对记者表示，克里姆林宫并未开展任何关于转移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的工作。佩斯科夫在评论其他国家关于把委内瑞拉领导人送出国以保证其人身安全的建议时说，这个话题未被克里姆林宫提及。据彭博新闻社报道，莫斯科似乎开始怀疑是否有必要继续支持委内瑞拉总统。佩斯科夫对此表示，克宫支持马杜罗的立场没有变。他指出，莫斯科和华盛顿没有讨论解决委内瑞拉危机的办法。委内瑞拉总统马杜罗7日在加拉加斯出席集会，呼吁停止干涉委内瑞拉内政。路透社